哎，等等，两位体验生啊，第一次来吧？请问是哪门哪市的人呢？这位是圣爷，圣都新贵，住的宅子都是7金的。哟，7金的宅子，圣都也没几座吧？没有人告诉你们，初次看龙门赛得交入场钱吗？没带，钱财都是下人带的，我们身上怎么会有？想要啊，去梅相府上讨吧。你。欢迎诸位贵客来龙门场观赛。龙门场乃跃龙门之地，今天的2位好汉皆是精挑细选的好手，必定能让诸位一饱眼福。请2位好汉入场。今天这2个盲沟贱民，家中皆有儿女，诸位猜猜，他们谁能赢啊？既然你们已经签了生死文书，老规矩，进阶自愿，生死自负，胜者及其子女可脱离贱籍，得分田地。比试开始！打呀！怎么用力打呀？不狠啊！真没事。今日的龙门赛真是越发无趣了。沛公，我看咱俩还不如去万国香听曲儿呢。嘘，在此处你我就不要直呼其名了。嗨，莫怕，既然闹了鬼，宫里的那位绝不可能踏足这里半步。这倒是。这帮老家伙，就算光看后脑勺，都能认出来。抢！诸位，此物乃铁拳环，和往日的赤手空拳相斗不同。这2个贱民带上了它，就能拳拳见血，招招致命啊！这回有看头了，这倒是个好主意啊！带上。2位请下注。请下注。我压红的，我也压红的。 2位请下注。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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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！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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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起来呀！起来！起来！继续！ 起来！起来！这回要输了吧？继续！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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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王管事，这袁绍成干什么呢？此前都是赤手空拳，为什么又坏了规矩？别着急，这龙门场上哪来的什么规矩？
贵人们花钱寻开心，我就得尽本分让他们开心，这就是唯一的规矩。快叫停比赛！快打呀！你应该再放点肥肉进去切呀。这肉馅儿啊，最好是精中有肥，瘦多就干，肥多就腻，2两瘦1两肥，那才是肉馅中的极品。还有啊，早跟你说了，你这肉摊儿不能只卖肉，还得卖菜，要荤素搭配。你这不卖菜，我还得走整整167步才能走到菜摊儿。对。你去跟姑娘直接表明心意，她若是愿嫁，这门婚事日后我做主了。那好，慢走，下次再来。收摊了，不卖了。我今天不买肉。不买肉，你来我这干嘛？这什么表情？我紧张。紧张？是不是有人要找你麻烦？我紧张，是因为我遇到了心仪之人。心仪之人在哪儿啊？谁啊？你。我想了很久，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我怕你觉得我唐突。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觉得你与别人不一样，所以经常到你这儿买肉。我有好多想要说的，这一说……那你就先别说。这样，今夜戌时，青龙桥上，不管你是愿意还是拒绝，我都一直在那等你。白纸之事，以图系之烟焚。你堂堂上书，竟然不能除掉叶平安？你要留着他，坏了我的大局吗？您请息怒，叶平安已经是阎王簿上被勾了名字的人，他进鬼门关之前还可一用。何意？圣上本就有提拔寒门之意。李牧原和我争夺户部尚书的人选，就是宁肯让圣上为了制衡而提拔寒门，也不愿意让我们的人得到尚书之位。季青天的名号可谓如雷贯耳。天龙年间，他曾任大理寺丞，断案如神。1年之内判决涉17000人的积案无一冤诉，有他在，我们想用薛仲山把持盐税的这步棋，就算是废了。您所言甚是。不过换个层面考虑，这圣都关盐商销的路子，到底在谁手里握着？我们只要能断了李氏这条财路，以后他们就没有办法和我们斗了。所以此前我故意让叶平安看到7页谈花图，也是有这番考量。他既然是把好用的刀，就莫要浪费了。用人需看准啊！度量当年也是你提拔进京的，可是转身就投靠了李氏。您大可放心，您只要坐山观虎斗，待到收网之际，还怕找不到让叶平安毙命的机会吗？这花灯又多又好看，都没有你做的好看，就喜欢你做的。卖花灯喽！走，卖花灯喽！
威卫大将军武安康，多年镇守边陲，数次遇戎狄来犯，为我国土劳苦功高。圣喜2年，硕丹犯境，武将军又率军以一破百，大败硕丹于漠北，获金元之战大捷。今贺武将军回朝，赐青龙黄金简、金明冠铠，再赐康平王府银1000两，绢500匹，所率诸军每人绢5匹，钱10千。钦此。臣叩谢圣恩。武将军，今日议政若有良策，但说无妨。是。诸卿有事奏否？臣有本奏。说。龙门赛以贱民互相残杀为乐，为了那一纸贱籍文书，兄弟相残，骨肉分离，无数人因此丧命。臣恳请陛下下旨查封龙门场，革此弊制。真是危言耸听！龙门场让不少贱民得以脱离贱籍，逾越龙门，这明明就是福泽恩重的大善事，却遭你如此诽谤。臣记得袁绍卿正是因为龙门赛才成了良民。怎么，你自己吃了蟠桃就要把树砍了，不让别人吃了？龙门赛乃文帝首肯，袁绍卿却污此良策，岂非在说文帝不仁？袁绍卿此言，其心可诛。此言不妥。龙门赛本意的确是给贱民翻身的机会，但仅让贱民以相扑之术比试，不得伤筋动骨。后来某些人暗将龙门场变成草菅人命的赌博之地。袁绍卿所奏是实情，你们却屡屡攀扯文帝，此心难道不可诛吗？李氏哪有毫发无损的道理？别有用心之人一番夸大其词，便欲毁此良策，岂不可笑？梅阁老，你怎么看？这一朝有一朝的天子，也有一朝之治。此制既未入典律，改与不改的，全凭陛下做主。卢青和张青以往议事总是分歧甚大，今日倒难得一致。逾越龙门，朕觉得你们说的很好，还有谁认同的？臣附议。来人，抬上来。既然此制这么好，朕也打算学学。你们2位就当着群臣的面，在这笼子里面给我打上一架。谁赢了，朕就把右相之位给他，可好？陛下息怒！什么延庆方不祥？这么多人请朕莫去，你们到底怕什么？崔青，昨日龙门赛可好看？当年有人就欺上瞒下，现在还有人敢借文帝诡辩。上苍有好生之德，如此血腥场面，好些王公贵胄却趋之若鹜。这面具底下，到底是人是鬼？陛下息怒！朕即位以来，勒令轻徭薄赋，还礼于民，可还是有些地方有流民逃户，戎狄虎视眈眈。朕调征军饷，却查出国库亏空，桩桩件件哪件不是国事？有些人仗着自己祖上阴德，尸位素餐，不想着如何安民立国，却为维护龙门场这种以人命为乐之所而锱铢必较。崔毅，臣在。你身为刑部侍郎，季兴还未进京就查出你让门客占人田地，干徇私枉法之事，你可对得起你这身上的官服？臣愧对神，万死难恕，望陛下
不要因臣的罪过伤了龙体。陛下，陛下！传圣谕，自今日起，严禁任何人以逼迫、利诱等手段让贱民相搏，若有违者，杖80，流3000里。陛下，很多人是因祖上犯错而入贱籍，本身并无过失。臣恳请陛下，让2代以上的贱民能以文相拼，以笔相视，择优者除去贱籍。万万不可！文士科举乃是给良民为国效力的机会，岂可套用在贱民身上？若此剑术无分，届时必会宗制崩坏，动摇国本。李老说的有道理，袁绍卿爱民之心是好，但是如此改制，恐怕过犹不及。梅阁老、李老言之有理，此事不必在意了。元清，起身吧。是。陛下，臣对那龙门场倒有个主意，不知是否可行。你且说来。一把剑是用来害人，亦或救人，皆因持剑者而不同。以贱民之命取乐，乃是罪孽；但龙门场本身却无罪，又是文帝御批所建，如此查封弃用，甚为可惜。臣提议，让有武艺者到龙门场比武，以此卓拔人才。真是常年带兵的良将。你这提议与朕想设立武举的想法不谋而合。既如此，就先用龙门场打个前锋吧。传旨，改龙门场为武士场，设监官2人，凡优者列入武官查考名册，择优而取。陛下圣明。圣上去了龙门场，你帮了袁绍成大忙，他可得好好谢谢你。啊！怎么了？受伤了？我看看。没有，磨得太用力，扭着手腕了。那你这大惊小怪的，要把人吓死啊！就扭了一下手腕，叫这么大声，你也太怕疼了吧你！现在想想，也不知道某人在牢里是怎么过来的。换了我呀，早就什么都招了。听到了吗？可别让采连挑大梁，他一上刑啊，就全都招了。说什么呢你？那采莲啊，最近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哎呀，有什么事就跟我们说。没有。你不说，我就猜了啊。和我们有关？不是，那是跟别的女人有关。那是跟男人有关。男人？哪个臭男人敢欺负你啊？不是欺负，我直接告诉你们吧。袁绍成的那个下属，叫顾文宇，那个喜欢我。这是好事儿啊。那你喜欢他吗？喜不喜欢都是次要的，现在还没让那些恶人付出代价，哪有什么心思想感情？顾文宇一直跟着袁绍成，看得出来做事认真周到，是个踏实的人。这仇要报呢，但生活也得继续。我们这辈子不能只为复仇而活。可我若是跟他在一起了，
难道能不向他坦白我的过去？他知道了我的遭遇后，心里会没有疙瘩？他心里有了疙瘩，最后受伤的不还是我吗？采莲，比起那些不幸的过去，更让我难过的是我从废宅逃出来之后。哎，你们说说吧，是不是这么个理？怎么不绑别人呢？就绑了这些女的，肯定是他们衣着不检点，才会被人盯上的。我听好多人在说呀，那于钱是给了他们钱的，他们贪财就自己留下做了家妓。我看呐，他们本就是青楼出身，见钱眼开去伺候人，没想到被于钱那老贼给烧死了。所以我说呀，这女人就得守妇道，哎，规规矩对矩的，是不是？对。我经常会想，活下来又怎么样呢？我们永远背负着这些污名，承受着巨大的压力，不敢跟家人团聚。我再也不想要冒任何的险了。平安，你怎么了？平安？没什么，伤口有点痛。爱就是爱，恨就是恨，何必要将两者掺和在一起呢？欺辱我们的是恶人，诽谤我们的是愚人，到头来我们还要自己折磨自己。亲者痛，仇者快，岂不是一样愚昧？可我能怎么办呢？从前朝到大封，虽都民风开放，可只要提到一个女人失去了贞洁，狗屁！贞洁什么的，只是束缚女人的枷锁。自古以来，你见过男人提什么贞洁？你可有给顾文宇答复？去见他一面吧。要说些什么，是接受还是拒绝，选择都在你。但至少，你不能逃避，要敢于直面自己的内心。近日，朔丹来函，可汗长女已到了婚龄，朕允准可召选大封王子与朔丹公主和亲，以缔结双方姻亲之谊。陛下，自古以来，只有公主和亲，还从未有以王子和亲的先例。若我朝以堂堂男儿和亲，必会留为笑柄，望陛下三思。望陛下三思。哼，笑柄！昔年文成公主远赴外邦，以一己之身保两地和平多年，此等功绩，你们谁能相比？从无先例。朕登基来，早就听倦了。朕能坐上此位，便是先例；朝场女官，便是先例；让王子和亲，亦可是先例。安康，你怎么看？回陛下，臣以为，不论是公主还是王子，以一己换百姓安、士兵回，都不输于将帅之誉，皆乃我大封之荣耀。是臣浅陋，武将军所言甚是。和亲王子当属我大封表率。再有几日，朔丹使臣就要进圣都了。朔丹既有示好之意，要惜和字，也要扬我大封之威。陛下英明。前面周棚上的李字，看着来头不小啊。是不小，那可是琅琊郡王李宗旭，李大善人开的周棚。他一向乐善好施，去年扬州水患也是他捐的钱最多。不过依我看啊，他做这些无非是为了替李氏收买人心。无论他是何用意，只要能做利民之举，便是好事。今日朝堂之上，那个袁绍成，我记得
他曾经只是个小官，怎么忽然就官至少卿了？凭他的出身，能做到今日这个位置上，自然少不了趋炎附势、攀附权贵啊。像他这样的，在圣都可不少。如此看来，这最黑暗的地方，并非是战场，反而是这繁华之地啊。兄长好不容易能回京享享福，怎么心情如此沉重？我此番回来，不是为了享福，而是来讨债的。哦，讨谁的债？5年前的汴州仓司使，现如今的户部度支司主事徐清。他呀，那我就知道你要讨的是什么债了。今日在大殿上，怎么没有见到父亲？哦，父亲近来染了暑热，一直在病中，这2日才好了许多。知道你今日入京，他一早就命人洒扫府中上下，就等着你回去呢。父亲，你看，这是儿子亲手为你刻的常青树，用的是父亲最喜欢的紫檀木。这不是子承父业了吗？你看你瘦了多好，人也显得高。也许不是你高了，是为父老了。父亲正值壮年，春秋鼎盛，跟着老子一点都不沾边儿。木雕需要耐性，就是要克服掉这从小爱动的毛病，还不错，这手艺大有长进。我打小就看着父亲刻木雕，耳濡目染之下，也学习到了一些皮毛。贤儿，你兄长送你什么好东西了？此乃张押九所铸万川剑，以后便是女儿的佩剑了。不愧是兄长，投其所好。说单求亲一事，圣上秘而不宣，非要等你进京之后才公之于众。你们可知是何用意啊？圣上欲以武士结亲，是为了彰显皇权正统，此其一也。其二，制衡之道，犹如木桶取水，李氏与武士的木板不能一头长一头短，长短一致，这桶中的水方能平稳。此番圣上之举，是想要收回我的兵权。既然你悟到了，那就交还兵权，回圣都好好谋份差事。父亲，儿子带兵习惯了，不适合圣都，也干不好这儿的差事啊。你知道为父为何好木吗？树死木生，人生60亿轮回，周而复始，犹如木之年轮。缘乃天道，亦是人道。你呀，圆融着儿子，还是没有参透。这阵子你就在圣都好好转转，也许能改变看法。贤儿，为父备了冰糖糕，你今日上山，给你母亲送去。女儿还有事，冰糖糕我差下人去送。父亲大病初愈，我跟兄长就不多打扰了。行。哎，一个是圣上跟前的红人，一个是威风八面的将军，这翅膀一硬啊，都不听话了。走吧。兄长这一回来，府里就收了10几张请帖。不过我猜兄长一家也不会去，不如夜里我为兄长接风，顺便为你引荐一位有趣之人。能被你称作有趣之人的可不多见，不知这个人何去之有啊？他呀，被人称作巫医，前段时间出了一桩悬案。你们是？这位是大理寺少卿，要看卷宗。你们要看哪年的卷宗？昭丰2年御史案。不好意思，
我这卷宗的确太多了，没个1、2月的找不出来。卷宗都是按年月存放，怎么会找那么久？你这8成是心里有鬼吧？文宇，带走。别！少卿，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前几年上任之初，确实核对过历年卷宗，看过记录。御史案之后，这卷宗啊，就被当时升任的吏部侍郎海宜平海公给调走了，最后卷宗也没还回来。这其中缘由，我也不敢问呢。少问少想是智慧嘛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样，拿到了吗？那书吏看库没几年，卷宗没找到，也没有查到任何调阅的记录。此人谨慎狡猾，会对卷宗下手，并不让人意外，反而更让我确认，卷宗记录的内容必有蹊跷。对了，龙门场的事情，谢谢了。撤了。少卿，你为什么不告诉他是海尚书拿走的卷宗？是不想让他对付海公，和你站在对立面吗？不是因为这个，是时候还不到。我要利用美党，抗衡李氏一派，扰乱严家之事尚未查明，不能让他乱了我的布局。霓裳打探到了吗？他呀，灌了吏部书令室那老头不少酒，才问出当年看管案牍库的书吏因渎职被罢免了。谁下的令？海宜平。海公，哦，叶信使来了。叶信使的身体可好些了？老海公惦记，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在屋里闷久了，出来走走，也想看看海燕的情况。没想到你刚任时职，就有人在背后陷害你。此人是何目的？难道是记恨你对付度量？想来是跟度量有交情的人所为。好在这样一来，此人若再对我下手，也必然会引起圣上的注意。我今日诊治还需与海燕独处，时间会稍长。海公若信得过我，叶信使，把海燕交给你，我10000个放心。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。还记得这个图案吗？上次你画在那名女子的手臂上，她是你阿兄带回来的吗？不是阿兄。那，你认识那名女子吗？知道她叫什么吗？不认识，只认识阿兄。
娘，还有安。小贪吃鬼呀，快来，快再吃点啊！吃饱了是吧？娘，哎，叶新一来了。哦，人在哪儿呢？还不赶快请进来？他往后院去了。那老身去看看他。你是郎主的客人吧？老伯，这里是藏书阁吗？是啊，趁着天气好，拿出来晒晒，防虫蛀嘛。这藏书阁看起来比前院的房屋要新啊。你当真眼尖呐！这里原本不是藏书阁，而是一间客房，可多年前却被一场大火给烧没了，这是重新修建的。大火？这里怎么会起火啊？不好说呀。没什么不好说的。老夫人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儿还珍藏着于前赠给他的这些书册，别人都避讳谈及旧事，但老身没什么可避讳的。客房着火是与10几年前的御史案有关。这个案子，平安也曾听闻过，只是没想到海公竟然与于前相识。当年我儿于前、孙熙正是同窗好友，亦同科及第。没想到10几年前，于前因御史案被满门抄斩，我儿不信于前会做出伤天害理之事。自他离世后，就郁郁寡欢。后来有个人找上门来，自称是罹难女子的家眷。这个人叫什么？记不清了。他声称此案有冤情，找我儿帮忙，要看御史案卷宗。我儿以为有机会能为死去的好友洗脱冤屈，急忙调了御史案卷宗出来，就在这间客房给他看。岂料啊！那日海公邀我和几位友人上门，想一同探讨这御史案的疑点。海公告诉我们说，有位受害女子的家眷找上了门，正在看卷宗。海公正想为我们引荐那人，可谁知那人竟然意外打翻了烛火，焚毁了卷宗，就连海公那间客房啊，也随之付之一炬了。唉，想不到御史案的卷宗早已化成灰烬了。海公差点因此无法交差呀，无奈我们只好一起找到了海公的恩师，就是如今的梅相说情，才帮他在案牍库那边解决了此事。真是没想到，于前当年还有你们几位仗义同僚。不过你说的我有些好奇了，与你一同上门的都有哪几位旧友？我也真是敬佩你们，在那个时候还愿意相信于前的清白。他们是……娘，您怎么来了？
叶心怡走了。来，坐会儿吧，娘。娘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方才在后院，我看到当年于谦送你的书册，睹物思人，每每想起他，为娘这心里就堵得慌。当年你将升迁侍郎，于谦蒙冤狱中，写信托人带给你。当时你不在府中，我就先收下了那封信。我就知道他是被冤枉的，儿啊，于谦已将他全家的性命和清白都寄托于你了，你务必想办法救他呀！娘，您放心吧，于谦与儿是挚友，我一定想尽办法相救。可怜呐，他是那么的刚正不阿，是个清正廉洁的好官呐，终究还是含恨而终。娘，往事已过，您也莫要再因此伤怀了，身体重要。儿送您回去歇着吧。花娘那边吩咐好了吗？一切都已准备妥当，郎主放心吧。好的，可以撒网了。